张作霖回到家乡，全家人非常高兴，互相讲了各自的经过。当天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他娘打开话匣子了。听完张作霖说的经过，老太太睡不着了。老疙瘩，我从心往外不希望你跟土匪打交道。你还记得前些时咱娘俩怎么谈的？可是事与愿违，怕什么来什么，结果事情头逼的你还得走这条路。老疙瘩，这要传到官府的耳朵里头，你还有命吗？咱们一家人还活得了吗？哎，娘我劝您也别想的太多了。这个年月兵荒马乱，外国人纷纷到咱们大清朝来，官府是巧取豪夺。我说句话您不爱听，好人不多呀，咱就胡了八图就混吧。小车不倒只管推，混的哪天说哪天。总而言之，不做坏事，就是有掉脑袋那一天，我扪心自问，是问心无愧也就罢了。我知道您替我担心，我打算给我姐姐马上办这婚事。我姐姐出了门子呢，您也了却心愿了。将来您搬到我姐家住去，您就别跟着我操心了。我也20来岁的人了，我爱怎么闯荡就怎么闯荡。哎呀，只好如此了。第二天，张作霖就着手给姐姐操办婚事，把姐姐给了王大发，房子早收拾好了。这小婚礼举行的十分隆重，乡里乡亲纷纷来祝贺，家里的应有尽有。张作霖这腰包挺富足凡是本铺子的乡亲有困难的，张作霖不看着，纷纷的给送钱。其实呢，也是买大伙的嘴，别给说坏话。那年月谁管谁呀？我有好处就满足了，谁乐得河水不洗船呢？跟官府说这话有什么好处？将来叫张作霖知道了，那也得报复所以没一个人说坏话。张作霖在这小儿子沟过得倒是挺平安。姐姐结了婚，了却心愿，一晃正月初去了。这天张作霖陪着母亲正在屋里闲谈，就听门外有牲口的声音，来了一头驴，从驴上一片腿跳下一个人来。老疙瘩，老疙瘩！张作霖开门一看，乐了。谁呀？父亲的好朋友，小名叫二来子，郭兆志，郭二叔。前文书咱说了，张作霖从青马坎回来，路过大房山，拜会了二叔郭兆志。就他们家穷的都拾不起个来，张作霖给买的肉，好像没把这一家子给撑死，就那位。张作霖临走给留下100两银子，郭兆志也换了计了，从里往外全都是新的，还买了头驴，按着跟张作霖爷儿俩定好的来找作霖。张作霖乐了，二叔您真守信用。哎呀，我急坏了，为买这头驴耽误了3天，不然我早来了。你娘在家吗？在家。二叔记住见我娘可不能说实话，咱爷俩走的时候你就说上奉天去做买卖。瞎话我都编好了。说着话进了屋了，郭兆志没空手，还给买了几样礼物。进屋就说：嫂子，嫂子，您还认得我吗？张作霖他娘揉揉眼睛，哎呀，瞅着面熟想不起来了。嘿，贵人多忘事，我不是二来子吗？
我跟老疙瘩他爹净在一起混了，我们哥俩吊着膀子形影不离。哎呦，是赵志啊！哎，这就对了，郭兆志，你是从哪儿来的？我可真没想到啊，你还来了。哎呀，咱们一言难尽呐，咱好好唠着吧。郭兆志把礼物给放下，编了一套瞎话，没敢说自己去赌局的事儿。他知道张作霖的母亲为这事伤透心了，尽量回避这类的话。作霖他娘一看，我说赵志啊，你混的还不错啊，行。哎呀，这些年呢没干别的，小好了，不上赌局了，做买卖，反正什么快呢就倒腾点什么。家业还干得不错，家里都好吗？都好，托您的福，都不错，有吃有喝，一日三餐吃也香甜，睡也安然，手头还料有积蓄。这就对了，三条大路走中间呢，人还得学好啊。你想想当年你跟老疙瘩他爹老上的赌局，弄俩钱都给人家送去，害得我们哭天喊地呀，那日子还有个过吗？就说那不是好地方，说什么也不能去。不但我这辈儿不去，就是孩子长大了也不让他去。您说这套瞎话说的，把张作霖他娘就骗过去了。郭兆志就说：“嫂子，我这次来呀没别的事儿，现在奉天了，哎呀，商业界挺繁荣，我打算带着老疙瘩走一趟，看什么有快货呀，倒腾一把，回来呢挣个10吊8吊的，总比闲着强。不知道您乐意不？老疙瘩能不能陪我去一趟？”张作霖他娘一听这是好事。张作霖老在家，那三节沟青马坎的人再来了，把我儿子勾的再下了水，这事儿麻烦了，不如叫他跑买卖。张作霖他娘同意了。作霖点了点头：“娘啊，既然您乐意，我就带俩钱跟我二叔跑一趟，管得挣多挣少呢，也是个正当的营生。”3言5语把事儿定下，吃顿饭，张作霖上马，郭兆志上驴，就离开了二道沟。等离开家了，两个人回头看看，乐了。哎呀，张作霖用手指了指二来子，我说：“二叔啊，你说咱爷俩这戏演的多真呢，把我娘这老实人给骗了。我说咱是做买卖，可就是人不说瞎话他不行，这事情头逼的。我说老疙瘩，前些日子我跟你说那些事儿你没忘，那我能忘吗？这高侃这张大虎可不是东西啊！这个小子敲骨吸髓，吃人不吐骨头，让他害得多少人家倾家荡产，家破人亡了。这回老疙瘩你得给我出这气，当然我陪你来就这事儿。你打算怎么给我出这气？那就得看事情怎么样。姓张的够朋友，咱爷们画出道来，他走那一笔勾销，没有话说，牙崩半个说个不字，怎么样？您知我腰里带着什么呢？什么？你看，张作霖把那只手枪尼雷根拽出来，这玩意儿我带着呢，我就叫他脑袋开花。哎呦，老疙瘩你还有这玩意儿？这可是宝贝啊！离多远，2把手指头一动，那砍下来，这是哪国造？日本的。能打多少响？10发子弹。另外我身上还带着子弹，一共带了50发，还不够吗？把张大虎一家子崩了，还得有富裕。对，我他妈要豁出去了。人为一口气，佛为一炷香啊！老疙瘩，听你的。二叔，人命关天，但能不出人命，最好是不出啊！我没说吗？看事情头的发展，他够意思，咱适可而止。
不够意思，跟咱爷们玩横的，我就得给他颜色看看。对，这才叫大丈夫呢。张作霖把枪揣好，那怀里还揣着1000两银子的银票，这银票郑大脚老干娘给他的。一个骑马，一个骑驴，边说边往前走，转过天来，走这地方叫黄土坎，这本地没山，黄土坎呢，就2个大土包，土包上长着不少树，那这地方挺背呀，经常好出事儿。那张作霖你俩人呢，又都是老爷们，怕什么的，也没介意。可是刚拐过这土坡来，冷不丁从树林里头窜出俩人，把道就给拦住了。每人手中拿着个老洋炮，黑乎乎的枪嘴子就对准张作霖和郭兆志。别走，别走！郭兆志没见过这个，一看，妈呀，从驴脖子上出了下去了，把俩手高高的举起来，没动，我没动。张作霖不吃眼前亏，唰，俩手也举过头顶。要不然的话，你稍微有点犹豫，那头就背不住开火。那劫道的那个可不管这套。张作霖把手举过头顶，傻目观瞧，一瞅，面前2个黑的个，戴着狐狸皮的帽子，身上穿着老羊皮的袍子，腰里系着皮带，一个穿着毡靴子，一个穿着洒鞋，衣服不是那么太整齐的，看手里的家伙也不怎么样，那老洋炮一般算什么呢？作霖琢磨，这哪来的？哪个柳子的？看这样绝不是3界沟青马砍的，也背不住啊，是单干的。那人那个土匪呀，有在柳子里入大帮的，有一个人干的叫独角大盗，有的呢仨一群5一伙拉帮的，这叫单干。张作霖想到这，嘴没闲着，二位老何辛苦了，能不能跟我报个号？这俩小子一听呀，妈，这位还挺通路，说了几句行话，不过他们假装不懂，我眼珠子一瞪，放屁！你说这什么？别的我全不管，爷爷就认识钱，带了多少钱？赶紧下来交给爷爷。如果要不服气儿，说瞎话，动心眼儿，我就崩成你为筛子。这老洋炮打铁沙子的，他打在人身上净眼儿，所以叫筛子。张作霖一听啊，遇上吃生米的了，哈哈哈哈哈！你笑什么？我笑二位。既然如此不赏脸，好吧，那钱算得了什么？国宝流通呗，你花我花不都是一样吗？实不相瞒，我真带了不少钱，现钱有几个想做路费，我大数给二位怎么样？在哪儿呢？在我怀里，我现在就掏钱，我可没别的意思啊，别开枪啊，掏吧！哎，张作霖在怀里一伸手，把1000两银子的银票掏出来，往马前一扔。二位看见没？这是银票，拿它到银号就提钱，在奉天省到处通行，怎么样？多少？1000两？1000两，能真的吗？这俩贼呢，有一个就过来了，抱着老洋炮哈下腰去，捡起来一看，真是1000两！嘿嘿，哎呦我的妈呀，发了一笔横财呀！
没想今儿这买卖做的太值个了。就在他高兴的刹那之间倒了霉了。张作霖先用银票把他们稳住，然后一伸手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，噌就拽出那只弥勒根，二把手指头一扣，半截啪嚓，就2枪啊！郭兆志举着手在驴旁边站着，一听完什么，轰过去了。这2枪把土匪打死没有？张作霖没那么做，想露露自己的手头，把他俩头上戴的狐狸皮的帽子给掀掉了。另外，土匪管这种枪术叫烫顶片儿，这个顶片啊，就是脑瓜顶；烫顶片儿就是拿这子弹给出了一溜沟，把皮儿给划破了，这人还不受重伤。这是射击的一种技巧，一般的人干不了。张作霖在青马坎待了些日子，每天练习打枪，都是汤二虎手把手教的，跟杜老潘也学习过枪术，就拿这俩土匪做实验来了。那打的还真准，帽子掀掉，脑袋上的给出了一溜沟，那血顿时就出来了。俩土匪也怕死啊！各位兄弟，脑袋还有没有？没有，你还能说话？没想到这家手里头还有硬家伙。张作霖一片腿从马上跳下来，把银票又揣起来，把枪一撅，妈的嘞！你们魏从劫道也不睁开眼睛看一看，知道我谁吗？好汉爷爷，不知道，冒犯大驾，罪该万死。闹了半天，咱们都是一个祖师爷。好汉爷，高个手吧，怪我们有眼不识泰山。本来我应该要你们的命，不过你们方才说的不假，咱们是一个祖师爷，看在祖师爷的份上，我就饶你们不死。谢谢。那您是谁？我还没问你们呢。你们是哪儿的？跑这做买卖的？我们也不是无名之辈啊，我们是太平山的。太平山？张作霖听唐二虎老给自己讲，耳朵里头都磨出茧子来了，脑子里也有印象。我太平山，你们的寨主不是金寿山金三爷吗？对，那是我们的大横把。我们是他手下的弟兄，我叫青龙，他叫浑龙。哦，那您认得我们三爷？久闻大名，未曾见过面。我还想有机会到太平山前去拜会。欢迎，不打不相识，往后咱就是好朋友了。欢迎您光临。那请问您了？我是三界沟青马坎的，知道杜立三吗？那哪有不知道的？杜立三是我的好朋友，我就在那块混饭吃，报号爱谁谁。好，这号可好，爱谁谁呀，天不怕地不怕啊！知道了。回去转告你们三爷，我姓张，改日登门拜会，看望三爷。我们要交个好朋友。是。你们二位既是太平山的，怎么跑这儿来做买卖？实不相瞒，这不是过年的时候分了点钱吗？我们俩人不相好，几把这钱就输了，人家都换了季了，就我们俩什么也不是。后来我们哥俩一合计，背着我们三爷不知道出来做点买卖，哪知道今天也不走运。头一波接了个妇女抱着孩子，除了2包点心和戒指之外没钱。二一波接个老头，这老头更没钱，上县城去看病。
第3波才遇上您老人家，哪知道钱是有，拿不下来。难怪呀，要到了赌场，那是有输没赢啊。这样吧，无处不交朋友，谁让咱们遇上了呢？张作霖在马的入套里一伸手，拿出50两银子来，往前一递。我带的现钱不多，21天做5，你们哥俩买包茶叶喝吧。啊！好汉爷爷，您太够意思了，不但不计较这些事儿，反倒给我们钱花，我们就怎么感谢你？拿着吧，说这些有什么用啊？往后多加谨慎。哎，谢谢大爷，回去我们一定转告我们3爷，够意思，够朋友。往后有用着我们哥俩之处，您就放心，赴汤蹈火是万死不参。那位说用上了吗？当然用上了。青龙、浑龙后来都跟着张作霖了，是张作霖身边的保镖，为了张作霖是忠心不二啊。那么张作霖最大的特点是挥金似土。你看说着好说呀，到真事儿这事儿不好办，那叫钱呢，大把往外扬，恐怕一般人舍不得。张作霖正因为有这最大的特点，才交了一些过命的朋友。单说青龙、浑龙把钱接过来，给张作霖深深的鞠了一躬。张爷，您还有什么吩咐没有？没有了。二位赶紧请吧。哎，谢谢谢谢。两人转身就走。回来，把你们这老洋炮拿着，没人要这玩意儿。哎，两人把洋炮捡起来，一溜烟走了。张作霖转回身来一看郭兆志，好嘛，好像没乐了。这位嘴吐白沫在那躺着呢，人事不省，心说这胆子可真够大的啊。张作霖晃荡晃荡他，用人工呼吸好半天，郭兆志才明白过来。吓死我了！老大子，咱俩还活着呢。怎么没活着？我那俩劫道的呢？走了。我跟他们说话，你没听见呢？我都迷糊了，我听个屁呀！走了，怎么走的？江湖这套你不懂，他们不就缺钱花吗？给他们点不就走了吗？你真行，老大子，我服你了。要我一个人呢，我的他命就保不住了。起来活动活动，上驴。哎，好了。郭兆志活动完了，上了驴，爷儿俩是继续前进。为什么说这段书有用？下文书张作霖呢，还到太平山挂柱去拜会金寿山金三爷，借枪借马回来要学习高砍。没这茬就借东西去，能行吗？单说这爷俩这一天就来到高坎。张作霖一句话不说呀，在马上颇有所感呐，心说几年前我在高坎呢，我在这住了好几年呐，受的那个罪一言难尽。这块我可有恩人呐，滚子跑有我一个孙干娘孙寡妇，高坎街里头有一个老干爹呀，老长头，不知老人家健在不健在，没有人家二位我没有今天。这次得闲我得去看看，只留俩钱儿。郭兆志一看张作霖有伤感的意思，老高子怎么了？你有点怕了？没，你猜错了，我想别的事儿。咱俩是找个店房先住下，不，直接赶奔张大虎的保局。哎，我知道，我他妈老来，我这钱都扔到这儿。顺高坎大街一拐弯，头一家大院摊就是保局。那阵那个赌钱呢，官准立案，到处交税，随便，官府不干涉，这叫民局。
张作霖等到了门前一看，好气派，这大院堂前后左右能有10几间房子。爷俩下了马，下驴的下驴，牵着牲口往里一走。值班的伙计看见了，哎呦哎呦，二位大爷，他不认得张作霖，他认得郭兆志。二位大爷，哎呀，这不郭大爷吗？郭兆志也来劲儿了，把胸脯一拔，是我，好久不见了，您哪儿去了？做点买卖，一定是买卖不错了。那当然了，郭大爷做买卖能次得了吗？手头有富裕钱了，今儿个来开开心，欢迎欢迎，里边请。我们的牲口拴到院，包草包料给喂上，您交给我们吧，放心。说着话，把张作霖和郭兆志往里让。张作霖心说话，张大虎啊，张立平，今天算你倒了霉了，我张作霖非给那些人出气不可。